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多伦多网上电视。今天欢迎我们的嘉宾，国际知名风水命理大师吴子明大师。胡老师你好。你好 Rebecca。很快我们即将迎来虎年，今天吴大师就跟我们聊一聊他对2022年水虎年的流年预测。经过超过2年这个世界的瘟疫之后呢，这是个非常重要的一年。这个水老虎年呢有一个特点，在玄学来讲我们叫九星归位，就是这个河图乐书里头的乐书的数里头9个星归为他们本来的位置，就是一个重新开始的仪式。加上今年的卦象叫水火既济，水火既济来讲呢，表面是好的，但是今年也是非常不稳定一年。为什么呢？它这个入中这个卦象是五黄，1、2、3是5的5，五黄是个地黄星，但是也是个大煞星。它好还是不好呢？就根据这个代表的国家这个命运。要是他命运是好的会更好，命运不好就更不好，是一个就相反一个星，很奇怪的哦。但是这个虎王星呢也代表天灾会多，就是你国家好都好天灾也是会多的，就是今年一个世界性的代表。所以它一个转变点呢，就是重新开始把世界重新调整。我为这一年呢，其实写了一首诗的，这首诗就非常能笼盖今年的情况。也想我现在念这首诗还是待会念？现在念就好了。好，我念给你听。我们都知道吴大师是特别的喜欢写诗，然后基本上还有用那种特殊的书法。那我们今天有幸来听一下，学习一下。就是这首诗。简单细句，第一句来讲呢，百年瘟疫退，我是说退，不是没有啊，不要搞错，退还是存在，但是退很多了。百年瘟疫退，但是万国新波澜，但是国与国之间又有新一轮的矛盾、麻烦、争吵，东西频争霸，就是中国跟美国还是争夺这个霸权呢，更厉害更明显了。南北水火兼，就是这个地球南北了都很多天灾，就是尤其是北方水灾特别多，南方火灾很多，所以今年是一个极冷极热的一年，所以气候也是个极端。所以一句话，2022大起大落。说的太好了。那这个我们接下来愿听其详。好，那首先呢，先要了解这个流年这个命理的合配。今年也是个非常奇怪的五行，为什么呢？这个2022年流年的八字就4个金木水火土的五行加4个生肖。出生哪一年，这一年叫壬寅，水老虎呢是阳水，天干地支都是阳。哪一个月来讲也是同一样，壬寅就是也是水老虎，也是天干地支也是阳。哪一天呢？就是交界，就是2月4号哪一天，立春哪一天叫戊子土老鼠。时辰来讲是甲寅木老虎，又是天干地支都是阳。就整个流年的八字来讲是7阳1阴，阳非常重。这是一个非常不寻常的特点，就是阴阳不太平衡第二来讲呢，有3个老虎，3个老虎呢就变成比较容易，就是平民百姓里头就比较容易情绪化，所以影响每一个人的心态。你会看到很多脑筋不太正常的人今年疫情过后也是情有可原。原因这个也有可能因为去年呢
关太久了，太多受压迫，尤其孩子们，所以这个情况。所以今年来讲呢，这个流年的就是也是一个特殊的格局，所以这个五行欠火土，月来讲，大运来讲也是反为火土不好，反为那个金水木是越多越好。所以我们分析呢，先看看国与国之间的第一步分析，就是这个方位的问题。那首先是中部。那中部是代表2个地方，一个是中国，一个是那个中东。但是中国是统一的国家，统一的国家是集中力量，所以今年这个经济发展非常厉害，相对2021几乎上升1倍，非常厉害。但是不好了，还是天灾多，就是那天然的灾害比较多。尤其南跟西南方的情况比较严重，这一点。那这个一个就中部了，要是从西部开始看，代表西的最代表就是美国了。美国今年有问题，为什么有问题呢？第一，美国今年呢，这叫破军局啊，这个7 1 2 3 4 5 6 7 8 9的7。这个7就跑到美国了，美国7数是代表退气，退气就是跟这个2021有啥不同呢？2021这个8数在美国，所以才会在美国。所以我虽然说美国什么不好，美国的股票升得不清不楚，主要原因2021才会在美国，他也掉很多钱，但是股票就是赚钱。但是2022年这个7数在哪里就退气，所以在美国买股票在2022要小心很多，不是那么轻松的，很多弊端都会跑出来。加上他今年的卦象是泽水困，毛泽东的泽，水泽的泽，就是有困局在里头，所以这一年也代表几个不好不吉祥的例子。第一个就是拜登健康可能出大问题，他的整体方向来讲有时候混淆，就是搞不清楚究竟想啥干。这共和党呢，这声音也打起来，所以美国是今年一个非常不安定的一年，所以他要想中国就一个好的贸易，但是又要常常讲一句话，买美国货，其实美国货一般都是在中国做的，所以他真的要对中国不好。第一个受害有几个会受害，第一受害是 Walmart，第二个受害就是 Tesla 了，因为他们都是靠中国入销的，所以美国变成是进退两难，所以变成是个困局。不知道是怎么解决，加上最大问题是国债太严重的是1万亿国债，都数都数不清的国债，那这个国债怎么看待呢？所以一个国家有问题的时候，他有啥干呢？发动战争。所以今年美国一定挑起中东不同地方不同的战争，甚至挑起南美洲。所以这个中东跟南美洲今年非常不安定，所以有这个问题。那这个西北怎么看西北好一点？一般西北代表了就是那个西北欧洲国家了，北欧了，北欧就是西北了，北欧今年不错的那我刚才帮一个河南一个大企业的一个总裁级吧，刚帮他算完命，这个老外，他是河南人，在亚姆斯特丹。我说今年河南非常好，他大笑一场，他说真的好，他在升一级了。我说你还是可以升哪里了？所以我知道这个北欧明年很好。加上北欧呢，几个北欧国家比较同盟起来，比较
合作起来，所以他的卦象是天火同人，就是合作很愉快，在那个北欧。所以英国很笨，因为英国跟美国一样，英国也是止水困，所以美国跟英国刚是同卦就麻烦了。所以今年英国的经济非常不好，问题也非常多。他脱欧的背景是美国在搞鬼。很多人前2年问我这个脱欧啥样，我说就是美国搞鬼吧，因为美国要破坏这个欧盟同盟啊，第一个可以破坏就破坏英国，英国脱了，欧洲好像一盘散沙了，所以其实也不一定。那这个北方来讲，代表有2个地方，一个是俄罗斯，那一个是加拿大。那这卦象不错，今年的偏财位在加拿大。卦象是水风井，水风井来讲就风在井里头，就是蓄势待发。蓄势待发来讲说，今年加拿大没有美国那么糟糕的，就看我们的小杜总理怎么干了。因为去年来讲呢，就是房地产一路上升啊，这是我预测的。我曾经讲过，房地产回升，不要担心，真是这样。今年2022年加拿大的房地产起码会再上升超过30%。那对投资人很好啊。其实这个是必然的。这个第一，加拿大是偏财位；第二，加拿大虽然从房地产可以刺激那个经济之外，也没啥好干。谁非中国肯买加拿大的大麦、小麦，什么麦的要是中国不买，他也很惨了。农产品农产品，所以这个加拿大人的性格是比较保守，比较安逸来讲就跟美国不同了，但是也是个最佳住居的国家。我去过66个国家了，最后一个结论，还是没有一个国家在加拿大生活那么好。同意。但是你想出人头地就要回中国，想赌博就去美国。是3个完全不同的概念。所以北方不错，今年在人口那个东北来讲呢，一半一半，因为今年的正财位在东北。那你看代表东北有几个地方代表，最重要代表东北是中国本身的东北3省，所以就是说今年的正财位在中国东北很厉害。那你看中国东北是有几个特点呢？第一是工业种地，所以这个工业很重要，很多老外的，比如欧洲的、美国的做工业的、汽车的都会跑到中国的东北。所以中国东北经济今年很兴旺。所以不要看轻它。但是它也有一个不好的卦象，叫三地帛卦来讲就是要掉东西的。所以要是东北要发展，只有一句话：弃旧立新。把从前的方向改一改，从新开始，这个东北才厉害，越来越厉害。那这个正东的方位是是非位，代表了就是主要是日本跟台湾了。所以今年日本、台湾是非非常多刚才讲东北，我们忘到讲韩国。韩国也是财位，所以今年南韩经济很好，北韩也比较好，就朝鲜也比较好。但是日本跟台湾内部来讲争吵很多。所以我们常常研究，早晚台湾都有回归中国的。现在最大问题了，已经过了好几代的人了。现代的台湾人可能也没太多中国的概念。感情包括情感上呢，没有像我们虽然是身在加拿大，其实我们的加拿大的中国人更爱国。
尤其是我这一代的，我68年来加拿大，经历53年，看到中国人在加拿大的从前跟现在真的不同。国家不好，我们完蛋；国家强，我们才有地位啊。所以那个有一个背景。对，但是那个台湾、日本竟然天灾也非常多，天灾人已经有问题了，吵架天灾也多，包括撒天灾的地震多，所以台湾跟日本竟然比有地震啊。那东南方来讲是今年的偏财位，代表这东南方呢，在亚洲是东南亚了，比如新加坡，比如香港。但是我们在加拿大代表这文昌位就是多伦多了，就是南安大略省。所以呢，整个加拿大来讲，在最兴旺的地方就是南安大略省，就是这个命脉在多伦多。所以多伦多房地产不可能毁掉，最好是多这些人做一些谣言，说它毁掉，那就比较更容易买了。最旺的地方还是 Richmond Hill、Markham 和Markham 是正财位 ，Richmond Hill 是偏财位。但是那个 Vaughan 跟Vaughan 是驿马位。但是有一个位叫雷天大庄，雷天大庄就是 Pickering。今年 Pickering 房地产不得了，它的发展也不得了。真的吗？从前都不值钱的，从前都不值钱的，现在离谱了。那 Newmarket 这边北边相对来说怎么样呢？也会好，现在不止 Newmarket 了 ，Newmarket 算很难了。现在已经超过那个 East Gwillimbury， 明年发展的地是哪里啊？是 Queensville， 听过没有啊 ？Queensville 听过呀。Queensville 就是那个 East Gwillimbury 的北面 ，Keswick 的南边。Keswick 现在也是要1.5个地点了。对啊，很厉害，没办法了，太贵了，其他都要往北往东走了。对。而且尤其是这个疫情期间哈，大家都在家里面办公，也不去 office。那其实搬迁的远一点的话，这个也是一个趋势。确实这样。我昨天去了那个Port Perry， 听过没有？赌场啊 ，Port Perry 看风水。看风水，一个房子风水。这个房子就在这个湖的旁边。他们几年前买的70几万。现在超过130万，就是 double， 翻了一番。那边就其实钓鱼啊 ，cottage 什么都挺好的。对呀，他自己有2条船，但是他旁边有2栋房子在旁边，这房子破旧的根本不可能住的。卖了多少钱啊？想也没想到，就是破旧房，不能住的房，96万。哇，好厉害。就是说他们不是买房子，是买地。对。所以这个地是最值钱的。你看，为什么国家有侵略国家了，就是要地。我们在加拿大多好，不要侵略，有钱就搞定。好多地。还有这个地是永远是你的。你看，在中国几十年就回归国家，在香港是99年，在加拿大是无限期的。对。所以这里不买房子是，除非真的没钱，就是能力所及，真的要买房子，在加拿大，不是开玩笑。加上那个多伦多是加拿大的文昌位，所以很多厉害的想法、发明啊、科技的进化都会在多伦多南安大略省吧。所以今年这个沃特鲁大学就是我的母校了。非常气象。那南方来讲呢，是那个九子入局，就是火很重，所以南方特别多火灾，所以非常不安定，有好有不好。这个代表是南美洲了，印度了，澳洲了，这几个国家今年热死人了，真的受不了啊。
有可能平常都会40度以上啊。所以有时预言家说这个世界未来，印度很厉害啊，中国当然厉害了啊。但是我说不然，印度有问题。因为我去过2次印度，哇，真的不行了。印度是真的一个感觉是地狱，真的太穷了。他说这个贫富不是中国不平等吧？根本中国很平等啊，真的很平等。我去中国多少次，真的我要为祖国欢呼，就是他处理那么好，真的很平等。要是那个大到小康的阶段呢，人都有生活了，但印度真的没有，真的很穷，穷的想不出来的。有卫生啊、健康啊，哎呀，卫生不行，基础设施啊都很差，是吧？对，到一些小一点的城市，他连擦屁股的纸都不够。所以它疫情也挺严重的，其实。所以，但是今年最大问题就是，自然灾害特别多啊，就是那个它特别热，这个呢本身已经很热，再热就很难受了。澳洲也是一样，澳洲来讲呢，它唯一要挽救澳洲的就是要小心这个五眼同盟啊，听过没有？五眼同盟。五眼就是英联邦共和国合起来的国家，包括有英国、美国、加拿大、澳洲、新西兰，叫五眼联盟。都是新西兰好像对他们来讲还是不太一样的政治意见。对，那所以这个他就是因为美国的影响吧，就针对中国。但是这个能不能改变，就看2022年。那今年的病位在哪里呢？病位在西南方，这个病符位。西南方有啥代表了？代表一个国家西南方，所以这个地方是全阴的地方，所以害怕今年云南啊、四川左右还有地震。中国西南部地陷的危险。但是南太平洋也特别多，南太平洋不只有地震，还有火山呢。就今年就天灾多没办法那这个就是我们绕了世界一个圈了，这个纵观全世界。但是这个行业来讲呢，我们也做一个分析吧。今年是金水木行业最好。那五金今年很好，五金，那这个水来讲就是物流了，物流旅游运输。这个2021年最麻烦就是最好就是物流，最不好也是物流。为什么呢？这个供应链出问题，叫2021年，一般是天然，一般是人为。天然就是那个瘟疫影响这物流，人为来讲呢，就是政治。你看它这个晶片呢不够，晶片是哪里出的？主要产地是台湾跟韩国。所以要是有政治影响，就会很多小动作了，搞得不好，所以不可能这个不够晶片的。还有这供应链，你把这个船呢都那么多限制，不许进来，还要禁闭这个那个的，那这个物流就出问题了。但是那个2022年这个水不错，这个情况应该基本可以解决，就是这个物流重新进行没问题。那个金来讲，五金加上汽车，但是这个汽车的行业来讲也是个大气候的趋势吧，还是个电车很厉害，但是电车主要购买的人在哪呢？在中国。所以在中国污染会越来越小。所以那个 Tesla 太聪明了，他看中中国，一早就把市场太大。对。但是你也会刚说这个 Tesla
也告诉你大家吧，就是有可能 Tesla 的一个厂我放在万锦，我们这里地方，对，因为万锦是正财位，这个吸引 Tesla 进来刚好。啊，是这个原因啊。不要忘掉万锦是正厅是我摆风水的，1994年。哦，他是讲听我摆过2次风水的，一个是1974年，1994年，一个是1995年。难怪我说万锦的地那么贵，那么紧张，在那边变潮，哦，原来有这个原因，太棒了。我确实，万锦从一1994年开始转运，真的越来越好。这个2个师讲都是我的好朋友，高鸿师跟现在的薛家平都是老朋友。是高鸿师的命是我算的。这过生了就走了。那个，所以这个五金很好，水也很好。木是什么东西呢？木也主要是服装，服装不景气太多年了，今年是第1年抬头了，很多千奇百怪的服装会跑出来，加上水是运动跟服装，所以运动服装今年特别兴旺。所以那个 Lululemon 也可以发达了。Lululemon 的股票看一下，关注一下。明年会好一点，明年。能源方面来讲呢，就是属于一半是水，一半是火，火土今年不好，所以不要以为这个石油会降，石油还会越来越贵，越来越贵才能刺激这个电动车更流行。有这个就是相反看法的，所以能源方面，那这个电脑电子方面呢，今年来讲最严重还是一个黑客的问题，勒索的问题也越来越严重，所以呢，这个电子是一半一半，因为电子是火今年不太好，今年是22年不太好。所以一定有突破，还有那个增扣的情况也会出现，就是一个公司买另外一个公司合并，在22年会比较多。所以今年来讲，电子这个行业来讲也是个转变期，两交界那图来讲呢，就是包括有药了。这个药呢已经发达了，要去做那个那个 COVID 这种药已经不得了了但是今年呢有更多的新药出现非常可以肯定这个COVID 的也有药丸出现，就好像三丰药一样，这个瘟疫不会跑掉的永远都会存在，就变形而已。但是不要忘掉，我们的人也在变形，我们身体细胞也在变形，慢慢来讲就变成融为一体了其实所有那个感冒都是冠状的，但这个冠状不同，它是新冠就变形的冠状将来继续也会有不同的感冒，这个病永远存在，所以呢最后健康都是靠我们自己，免疫功能搞好这个餐饮的行业也是比较辛苦餐饮的行业所以今年来讲呢，原因食品的价格太厉害了，我们已经看到太难受了，很多蔬菜啦肉啦都贵很多，明年就更贵所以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其实有一个办法，我们加拿大那么多地，很多大房子后院砸一个 greenhouse 玻璃屋做一个玻璃屋种菜这是我一个客户在小镇，本来他们是种大麻的，后来听我劝，把这大麻屋变成种菜了，全都种菜
比大麻的利润还要高。对啊，这大麻没啥意思，管大这么麻已经合多。法化了吗？我种大麻怎么也过得起自己的良心呢？害那么多人啊！那个旅游业怎么说呢？当然还是战战兢兢的一年啊，一半好，一半不好。但是整体当然好多了。原因呢，明年2、3月之间，这个 COVID 基本都是有一定的控制了啊。还有大部分人就是打过针呢，应该都比较安全了。但是这个针的问题也是个大问题，尤其我发觉在欧洲，尤其英国跟南美洲的根本不相信有这个病毒，它很难搞。那所以这里包含很多东西了。这个气候来讲怎么说呢？气候来讲就看地域。刚才开头的时候说过，南方特别热多，特别多火；北方来讲特别冷，特别多水，一个极端的阴跟阳的一年。所以今年是个阴阳极端的一年。那政治方面来讲，严格来说，今年不是个大变化的年。哪一个政党在位，基本都是同一个政党在位。所以，比如安大略省可能明年选举，我看还是保守党。上年就是21年，选举，很多人问我，我说啥党就是啥党，所以要是自由党当政还是自由党，所以杜鲁多小杜还是重新，因为这个流年来讲是没有一个改变，就这样，清楚不清楚？清楚，我非常感谢武大师今天给我们讲了这么多哈，方方面面的，从这个方位到地缘政治，到房地产的投资，到各个国家之间的这个关系。如果想知道更多呢，包括我们每个人的生肖啊，以及流年的一个运程呢，也欢迎大家跟武大师详聊。那今天非常感谢武大师，我们下一次再见。好，谢谢 Rebecca，新年吉祥，祝大家恭喜发财，身体健康。